欢迎收看第435期武器大讲堂。在二战优缺点并存的时钟冲锋枪为世界战争做出了贡献之后，冲锋枪的发展达到了黄金时机。这个时候英国开始想要一款在外形能够与英军形象相符的冲锋枪，而不是当时仓促上马很多方面都非常粗糙的时钟冲锋枪。在这个背景之下，时钟冲锋枪的继任者斯特林冲锋枪就诞生了。斯特林冲锋枪相对于时钟冲锋枪有了很大的进步，基本设计上保留了时钟冲锋枪的结构简单、加工容易的优点。当然对于时钟冲锋枪也有许多的改进，例如瞄准基线更长、射速更低，这些对于提高射击精度非常的有效。斯特林冲锋枪的材料上面完全由钢和塑料组成，大量采用了冲压件的同时，也广泛的采用了铆接、焊接的工艺，在制作水平上比时钟冲锋枪有了比较大的进步。机匣结构也是采用了空心的圆管结构，在机匣的前部分焊接了一个枪管固定座，枪管固定座的前方焊接有准星护圈和准星座。瞄准装置采用的是参孔式罩门和 L 型翻转瞄尺，准星和罩门的距离比较长，因此这把枪的瞄准基线就更长了，对于精度而言有一定的提升作用。在枪管的固定座前面设置有个刺刀环座，可以用来卡住刺刀环，刺刀是单刃匕首刺刀，可以拆下来单独使用。机匣的前面还配备了一套开有很多圆孔的枪管护筒，开孔一方面可以减轻机匣的质量，另一方面也可以在持握时有一定的防滑效果，也能够促进枪管周围的空气流通，利于枪管的及时冷却。斯特林冲锋枪的枪管为圆柱形的枪管，通过弹膛外缘确定枪管尾部的固定位置，然后利用两个内六角螺钉将枪管固定住。这种方式对于加工精度要求并不高，所以能够更方便的生产，并且拆卸枪管的时候并不是跟普通的枪械一样从前方拿出，而是通过拆解冲锋枪取出枪机和附件机以及炮口挺直扣从机匣的尾部取出的。这种方式在枪管安装方式上面是非常的奇葩的。斯特林冲锋枪机匣中部右侧有炮壳窗口，炮盒窗的前部有一个蛇状的安全凸起，可以防止弹壳烫伤使用者。炮盒窗的对面是一个方形的弹匣座。斯特林冲锋枪上的供弹设计是比较有特色的一个设计。这款冲锋枪采用的是双排双箭的弧形弹匣供弹，标准弹匣容量为34发，此外还有15发和10发两种小容量的弹匣可供使用。通过插入焊接在枪机上的方形弹匣座进行供弹，在炮盒口和弹匣座的下方焊接有安装发射机和小握把组件的红金支架，这个支架可以安装整体黑色塑料的手握把和发射机构。发射机构采用的是模块化的设计，可以更方便的维护或者是更换，可以选择单发射机或连发射机。枪机采用了自由式枪机式工作原理，开膛待机，前冲击发。跟时钟冲锋枪不同的是，斯特林冲锋枪的枪托为全金属的冲压下轴枪托，在最后部分有独立的小握把。这个枪托的设计很用心，全部展开之后可以形成一个三角形，为了减轻质量，在枪托杆挺面上还开有九个圆孔。整把枪的长度为686毫米，枪托折叠之后长度为481毫米，枪管长度为196毫米，空枪重量为2.7千克。作为大名鼎鼎的时钟冲锋枪的改良版本，仅拥有强大的火力，发射9毫米口径每月标准子弹能达到550发每分钟的射速，最大射程为200米，有效射程为50到100米。总体来说，这款冲锋枪的设计相对于时钟冲锋枪是很成功的。生产出来之后，在英国从1953年开始服役到1988年正式退役，而在世界范围之内被超过90个国家采用，总产量达到了50万支多，参加了著名的马岛之战和第一次海湾战争。它的变种版本也是非常的丰富的，直到如今印度、巴基斯坦以及东南亚和非洲的部分国家地区仍然在装备和使用斯特林冲锋枪和它的仿制版本。好了，本期的武器大讲堂到此结束，更多精彩视频欢迎关注我们的微信公号武器大讲堂获取，我们下期见。欢迎大家在微信里面点击右上角的加号按钮，选择添加朋友，点击底部的公众号并输入武器大讲堂，选择第一个武器大讲堂关注我们，这里面有你想要的一切。